我们在测这种花边的时候，特别容易宽宽窄窄，而且一不小心就容易滑掉。现在试下这个新款的花边压脚，它可以从0.3到4.2公分自由调节。做好之后看这个效果非常的标准，一个压脚顶多够用。我们还可以测这个裙子的花边，可以测中线，也可以测边线，测裤子侧分的织带也是特别的好用。测完一边，我们再测另一边。做好之后看这个效果非常的标准。我们还可以用来包这个后领织带，有需要这个压脚左下角下单。